放大镜1:72白教授白独角兽它来了，产品原型为 RG 独角兽1号机，等比例放大这个思路确实是放大镜独创了先河啊。前有72加骨，那么现在72独角兽也算是安排上了。很多朋友对1:72这个比例很迷惑啊，不知道这个比例意味着什么啊，觉得莫名其妙的。其实很好理解啊，72比例就是1:144的放大版乘以2，每个零件缩放比例都改成200%啊，就 OK 了。板件方面，这一次放大镜的白教授刻线没有什么问题啊，但是转折面会稍微有些肉，应该是因为 RG 独角兽有弧面过渡处理啊，所以放大了之后还是保留了。然后白教授的这个透明件的硬度不是很高啊，是有一定韧性的那种，估计是考虑到了要作为骨架使用这一点吧。RG 招牌的4叉分色呢，这一次也有做出来，表现效果倒算不上特别突出。纸品方面呢，附带了一张水贴和一张铝箔贴纸。这一次样板是没有附带说明书的啊，不知道大货会不会有。因为是等比例放大的 RG 独角兽啊，所以这一次可以组出一个相对完整的骨架。原本作为 RG 特色的一体成型骨架呢，这一次被拆分成了拼装结构，好处是稳定性增加，没有一体成型骨架断裂的风险。缺点是大幅增加了工作量，而且实话讲，骨架的组合度很差，需要大量的修建处理。相对来讲，外甲的组合度就要好上不少了，但还是需要大力金刚指的。个人认为最需要注意的是2个地方啊，一个是头上这个绿色透明件的装，其次整个胯部跟大腿根部连接的这个组件啊，都需要进行打磨处理。那么独角兽作为一个除了 MG-EX 以外啊，全系列都多多少少有点毛病的存在啊 ，RG 也是毫不例外的。放大之后呢，算是解决了一些问题啊，但还是保留了一些槽点。首先是独角模式没有办法严丝合缝啊，这一点没有优化掉，有点可惜。第二，天线合起来会有缝隙，想要替换一体的又比较麻烦，因为放大镜的头部结构比较紧啊，所以说替换天线更加麻烦。我这里建议不是追求独角模式的，就不要上这个一体式天线了。第3个槽点就是天线需要用到贴纸补色啊，这一点也是保留了下来啊，实在没想到啊。这里建议大家直接补色或者不要上贴纸就算了啊，这个贴纸表现确实一般。RG 独角兽接地表现一般的这个情况呢，放大以后会变得更加明显一些。然后咱们讲一个万代没有，但是放大镜有的问题啊，就是这个光束军刀啊。目前来看呢，我手上这2根是一根有气泡，一根有缩胶啊 ，UP 主也是真的麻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放大镜的特色，首先是大，独角模式29公分，觉醒模式32公分，配置跟 RG 一样，3对造型手，没有可动手。光束马格纳一把，瞄准镜从贴纸变成了透明件，其他跟 RG 一样。骡子快乐筒一个，分件跟 RG 有些区别，不过玩法是完全一样的。独角兽标志性的盾牌一个啊，有展开结构。毁灭模式的转换体验还是不错的，就是有一些关节偏紧一些，爆甲的时候需要用点力。驾驶舱的展开结构也有还原啊，但这一次套件内并没有附带小人。虽然体积变大，东西变沉了，但这一次的毁灭模式一体性表现还是非常 OK 的，这个应该就是关节过紧带来的优势之一吧。毁灭模式问题最大的呢，我觉得是小臂这个位置啊，这里有一段明显的虚位。除此以外，毁灭模式就没有太大问题了。至于头雕方面呢，我觉得看起来有点瘦了，不知道小伙伴们觉得怎么样呢？模型零件是对荧光有反应的，但是反应最强烈的居然是白色外甲。其实套件内还附带了作为特点的全机械透明外甲，注意是机透不是彩透啊，所以说不存在分色，也不存在晶液白的情况。在紫光灯照射下，板件的表现效果非常好啊，可以看到内部非常丰富的线条。不过拆装替换非常麻烦啊，建议大家一开始就想好了是要装透明版还是要装实色版。那么对于这一款放大镜的1:72白教授啊，就简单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小伙伴们有什么其他疑问，也可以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。有什么关于模型的问题呢，也可以私信问我。那么这里是不知名贫困学子，来日方长，我们很快再见。